这是胡颓子花苞形成的初始阶段。9至12月份，胡颓子进入开花期，但开花后要等几个月才会结果。这是胡颓子与其他果树不同的地方。8月是花苞形成，盆养的胡颓子要保持盆土的偏干状态。胡颓子很难放，叶出现下垂时再浇水，这样会刺激花苞的形成。花苞形成后要进行一次修剪，主要是剪短枝条，剪出它的造型。对胡颓子的修剪，在春秋2个季节进行。春季是整形修剪，秋季的修剪主要是促使开花结果。这一盆是大叶胡颓子，像这种叶形是可以控小的，小到这种程度。控的方法是剪叶之后进行控水，先把所有的枝条顶端剪掉。打顶是开花结果盆景的常规操作，其原理在前面2期金蛋子视频有详细讲解，想了解更多可以看看那个视频。除了打顶，树叶像这样剪掉一半。打顶剪叶的目的是减少养分消耗，使胡颓子在开花中能获取大量的养分。剪叶也可以使花苞获取更多的光照，为后期的孕育结果创造条件。胡颓子上盆2至3年生枝才成熟，而且是在2年生的枝条上开花。修剪的时候不能只留开花的枝条，对今年生长的枝条也要做适当的保留，要考虑以后枝条的新老提法。这些是今年新生的枝，把它们剪短。对胡颓子修剪的重点是促进开花，但总体不能偏离既定的造型。对胡颓子盆景的培育，确定好造型，先放养几年，把枝干养出过渡，有一个基本的造型，再去考虑开花结果。胡颓子开花结果主要是修剪，而处在修剪中的枝干是很难增出的。像这些次枝，频繁的修剪几乎没有增出的机会。胡颓子生长的快速期是在地养或大盆中养，在树根及枝干不受限制的条件下形成。这一盆地养2至3年，形成了主干及主枝的过渡，进入到开花阶段就基本停止了增出。这是胡颓子生长的特点，是造型培育中值得注意的一个问题。胡颓子开花后，要经历冬季的孕育期才会结果，一般在1个月左右，有的品种甚至更长。胡颓子的这一特性很容易误导人们认为它是开花而不结果，其实孕育阶段才是胡颓子是否结果的关键。胡颓子谢花后，要控制好它的新芽萌生，修剪后会刺激它的新芽萌发，对长出来的枝条要及时掐顶。在前面的修剪，剪叶时留一半叶就是一种控制手段，叶不完全去掉，新芽的萌生会迟缓，这样就为冬季的孕育提供了充足的养分。对于胡颓子，每年早春和秋末刷2遍石榴合剂，防止树干的腐烂，也阻止病虫害的发生。从开花到果实形成，要对胡颓子及时补充磷钾肥。现在喷施的是磷酸二氢钾，开花期每1个星期喷1次，一定要按比例使用，用磷酸二氢钾同时灌根，把它浇透，让盆土充分吸收，放在阳光充足的地方养护，多晒太阳，有利于树对肥效的吸收。我是山丘农茶，感谢您的收看，下期见。